是爱奇艺。西雅图条。西雅图条。媒体最喜欢问你的一个。啊，先打个招呼吧。好，跟西雅图的观众朋友打个招呼。哎，所有嘻哈头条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！嘻哈头条，嘻哈到你求饶。我们这一次是嘻哈头条最贵的一期，然后我们花重金打造了一个游戏。我已经准备好了，你别起味儿啊 ，intro 啊那些少来好不好？你就说怎么玩我，快点。以下两个东西你觉得更重要 ？A 冠军 ，B bridge。Bridge。以下哪个东西更重要 ？A bridge， B 女朋友。女朋友。我不想跟女朋友一块玩了。因为你说你的饼吃不习惯。对，谢谢你们，挺暖的，真的。我看看，等一下，我看一下，这是来自哪儿啊？你们东莞市一家人食品，连北京都不是。没事没事，谢谢你们，谢谢，挺暖的，对，谢谢爱奇艺，真的，谢谢嘻哈头条。哎，所有爱奇艺嘻哈头条的观众朋友、听众朋友，所有能看得到我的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中国有嘻哈 J.I. Guy。哎 ，Shout out to Rachel Gang，Shout out to Gash， 我是 Guy。点点。哎呀，我去！哎，带什么玩意儿？我真的没有天分，安静的没这么快。我会学着放弃你，是因为我太爱你。莫名其妙，我想得到的。跟我想不到的都来了，让我有点无所适从。最后跟嘻哈同僚的观众说声再见啊！不要，不要。我觉得还是不说再见吧，好吗？我特别的感谢在这个夏天，就是能接触到你们。我永远记得这个夏天，然后我也知道没你们听我的歌，我什么也不是。对，辛苦各位老师，在这个夏天。一直在做幕后的一些老师，对，可能跟有时候我们的情绪会影响到你们，但我们真的都是无心的，真的，你们辛苦了，你们也辛苦了，真的真的。是什么时候开始玩说唱的？滚！你知道我为什么会问这个问题？为什么？因为我们上次采访你的时候，你说你最讨厌被问这个问题。对。那就答对了，我是今天答对了。中国有嘻哈，嘻哈有头条，幕后花絮就在嘻哈头条。6月24到9月9号，每周六晚上9:30，劲爆上线。